你不能说它没有用，只能说猫毛只要长时间跟猫咪生活在一起，不管是衣服上或是床垫上，都会沾染着很多的猫毛。而且每次洗完衣服之后，即便是晾干了，猫毛还是粘在衣服上面。所以我在网上发现了这个东西，它号称只要丢下去跟着洗衣机一起洗，就能把衣服上面的猫毛全部粘干净。这个东西售价9块新台币，摸起来感觉是矽胶材质，带了一点粘性。它还标榜说只要水洗就能把猫毛给洗掉，所以丢到洗衣机里面洗，它到底是会把上面的毛洗掉，还是会把猫毛给粘起来？这是自相矛盾吗？这件衣服上面本来就粘了很多毛，不过我们再请佳佳补充一些毛。现在我们就把它拿去洗衣机洗一洗吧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上面只粘到一根头发而已，衣服本身呢，上面还是有一些猫毛。结论就是，你不能说它没有用，只能说效用不大。丢到洗衣机里把毛粘干净，根本是不可能。日常拿来干粘的话还是可以的，不过我还是会选择使用棉毛滚筒来粘的。